No dream is too big. No challenge is too great. We reject the president-elect. Donald Trump is going to be our president. We owe him an open mind and the chance to lead. We now are going to want to do everything we can to help you succeed, because if you succeed, then the country succeeds.美国大选尘埃落定，特朗普上演了惊天大逆袭，成功当选美国第45任总统。这一结局啊，向几乎所有的民调机构、商界精英还有主流媒体都传递出一个信息，那就是你们都错了。金融界把特朗普的胜选看作是黑天鹅事件，评论家说他的当选重塑美国的政治版图，而全球都为此陷入了深深的疑虑当中。特朗普凭什么能够出乎意料地入主白宫？在夸张而出位的言行背后，他究竟是怎样的一个人？他将为美国、为世界带来怎样的变化？对中国来说，特朗普是敌还是友？今天的节目，我们将拆解特朗普的白宫之路。美国的总统选举可以说是漫长而复杂的，在党内初选、提名到两党候选人对决，其整个过程长达18个月，候选人要过五关斩六将，才能够最终问鼎白宫。而2016年的美国大选，比起以往的任何一届都更具有戏剧性，更加跌宕起伏。首先来看一下这场史无前例的总统选举对决。Ladies and gentlemen, I am officially running for President of the United States, and we are going to make our country great again.2015年6月，特朗普成为第12个宣布参加2016年总统选举的共和党人。不过，在那个时候，这个地产大亨并不被看好。在很多人眼中，他的竞选不过是一次玩票之举，是这个成功商人的又一次公关秀。I'm using my own money. I'm not using the lobbyists. I'm not using donors. I don't care. I'm really rich.特朗普从政经验全无，此前与政治最相关的经历是他不断质疑奥巴马总统的出生地和美国公民身份，迫使奥巴马公开了出生证明以结束争论。但就是这位以张狂出位博取眼球的政治门外汉，却在几个月内成为共和党内的最大黑马。 I'm getting ready to do something too. I'm running for president. 当希拉里正式宣布参选美国总统时，公众并不感到意外，这已经是他第二次向白宫发起冲击。从第一夫人到纽约州议员，再到国务卿，希拉里是全球耳熟能详的政治人物，政治与选战是他再熟悉不过的。不过这一次，他将面对的却是一个出人意料的对手和一场史无前例的鏖战。共和党这届总统选举有17位参选人之多。2015年8月的共和党初选首场辩论，甚至要将参选人分开两批才能举行，百家争鸣、群龙无首的局面，给了特朗普窜起的机会。而助他一臂之力的，正是他出位的言论和极富争议的政策主张。Because our leaders are stupid, our politicians are stupid. I will build a great, great wall on our southern border, and I will have Mexico pay.For that wall. Donald J. Trump is calling for a total and complete shutdown of Muslims entering the United States until our country's representatives can figure out what's going on. You and a few of you would have had a few guns. It would have been a whole different story. You've called women you don't like fat pigs, dogs, slobs.And disgusting animals. I think women all over this country heard very clearly what Mr. Trump said. Trump 让这届大选在初选阶段就火药味十足，甚至出现支持者与示威者冲突的罕见场面。2016年2月，最早进行初选的爱荷华州，共和党还是克鲁兹、特朗普和卢比奥三分天下。到了3月1号，10多个州初选投票的超级星期二，特朗普已在党内大幅领先。I'm sorry to say,
It appears that path has been foreclosed. 特朗普最终势如破竹，击败其他16位共和党参选人，并创下共和党初选的最高投票记录。而在民主党方面，初选的形势要清晰得多，希拉里一路领跑，政策左倾的桑德斯紧随其后。在临近党内提名的七月中旬，桑德斯宣布支持希拉里，民主党先于共和党一步走向团结。I humbly and gratefully accept your nomination for the presidency of the United States. I accept your nomination for president of the United States. 民主共和两党全国代表大会之后，希拉里对阵特朗普的局面正式形成，然而之后选战的发展却没有按照熟悉的套路进行。首先，特朗普的崛起让共和党的内斗浮上台面。按照美国大选的惯例，一旦党内选举产生结果，前一分钟还在相互攻击的竞争者们总能一下子团结起来，协力支持各自的总统候选人。但在2016年的初选过后，人们却看到了一个分裂的共和党。不仅众议院议长瑞安表态不为特朗普助选，还有近一半的共和党国会议员和州长谴责其言论。其次，整场大选的焦点并非集中在经济、内政、外交、国安以及美国的未来等重大议题上，而是转移到了候选人的个人问题上。流言与丑闻一个接着一个。先是希拉里邮件门事件在大选中不断发酵，他被指在2009年到2013年任职国务卿期间，以私人电子邮箱处理所有公务，可能违反联邦法律。希拉里在舆论压力下要求国务院公开他所有涉及公事的邮件，但删除了3万封私人邮件。共和党对此一直穷追猛打。Did you wipe this, sir?What, like with a cloth or something? I don't know. Well, no. You know how it works digitally. Did you try to wipe the whole thing? I don't know how it works digitally at all. I will release my tax returns against my lawyer's wishes when she releases her 33,000 emails that have been deleted. 2016年9月，希拉里在出席911事件纪念活动时出现不适症状而提前离场，随后又取消了后几天的竞选活动，随即引发外界对于这位69岁总统候选人健康状况的揣测。希拉里甚至要在电视节目中徒手开罐头以示强壮。而特朗普一方也是丑闻不断。2016年10月7号，华盛顿邮报发布了一段录于2005年的影片，片中特朗普以极不尊重的言论高谈女性。You know, I'm automatically attracted to beautiful. I just start kissing them. It's like a magnet. I just kiss. I don't even wait. You brag that you have sexually assaulted women. Do you understand that? No, I didn't say that at all. I don't think you understood what was said. This was locker room talk. If you look at Bill Clinton, far worse. Mine are words, and his was action. Beautiful. 之后，陆续又有至少12名女性指控特朗普性骚扰，这扩大了希拉里在民调中的领先优势。支持率一度高出特朗普十多个百分点。Trump is disruption, Hillary is continuity. These are the two least popular candidates in modern U.S. history. It's a solemn moment to elect a president, but this is not the best moment we have seen in many years. It has not been a very well considered campaign. The issues before the American public are not being discussed adequately, and that's a great shame, and it does not reflect well on American democracy.最后到了竞选的关键阶段，本应严肃的三场总统辩论沦为了风度尽失的攻击与对骂。 I also have a much better temperament than she had, but you were totally out of control. I said, there's a person with a temperament that's got a problem. Secretary Clinton. Woo, okay. It's just awfully good that someonewith the temperament of Donald Trump is not in charge of the law in our country. Because you'd be in jail. Putin, from everything I see, has no respect for this person.
Well, that's because he'd rather have a puppet as president of the United States. No puppet. And it's pretty clear. You're the puppet. It's the Such a nasty trust woman. Fund. 选战进入十月，几乎每天都有新的爆料出现。最戏剧性的反转出现在距离投票日仅剩十天之际，联邦调查局局长突然致函国会，称在调查希拉里心腹助手阿贝丁分居丈夫韦纳的风化案时，找到了一批可能与电油门事件有关的新电友，现正调查是否包含国家机密。此举如同在选战最后阶段投下一颗震撼弹，希拉里的支持率应声下滑，优势不保，甚至一度出现被特朗普反超的局面。There is no case here. 然而11月6号 FBI 又反口称没有发现新证据，维持不起诉希拉里的决定。此时距离大选仅剩下两天。You can't review 650,000 new emails in 8 days. You can't do it, folks. Hillary Clinton is guilty.这场充满了丑闻与谎言、谩骂与抹黑、暴力与重伤、逆袭与反转、撕裂与对抗的漫长选战，终于走向尾声。美国人民做出了选择。I will be president for all Americans. USA! USA!70岁的特朗普当时宣布参选的时候，没有人把他当回事儿。当时共和党的明星人物是名门之后绝不不食，他的父亲和哥哥都出任过美国的总统，还有就是深得保守派拥护的风云人物泰德·克鲁兹。而特朗普只是一个毫无政治履历和经验的地产大亨，但是出乎所有人的意料，他一路过关斩将，逼退了16位共和党的参选人，以绝对优势获得共和党的提名。这出乎意料的胜利已经可以看到最终胜利的端倪了。特朗普打破了美国大选的许多惯例，为美国选民带来了一次别具风味的竞选。他从未担任过任何的公职，甚至也得不到共和党内部的支持，自行筹措了巨额的选举经费，频繁更换选举团队，加上各种政治不正确的出位言论，被人看作是闯进总统竞选的疯子。但是偏偏是这个完全不按常理出牌的闯入者，最终打败了身披第一夫人和国务卿光环的资深政客希拉里。特朗普为什么会赢？这恐怕是这一次大选留给美国选民以及全世界关注大选的人们最大的疑问。特朗普的选前调查一片惨淡，实战时却几乎没有悬念的当选，让众多民主党大佬、主流媒体甚至共和党内的建制派都大跌眼镜，甚至狼狈不堪。至今仍然有人不能理解，这个自信狂妄、言行出位，而且毫无政治资历和经验的商人，怎么会一夜之间坐上总统宝座？事实上，从特朗普打败共和党精英杰布·布什和泰德·克鲁兹，出人意料地获得候选人资格开始，对他的质疑声就没有停过。As far as Mr. Trump, I think I've already offered my opinion. I don't think the guy's qualified to be president of the United States. And every time he speaks, that opinion is confirmed. 然而，这并不能阻止特朗普在竞选的道路上高歌猛进。从选举结果看，他不仅受到共和党内基层群众的支持，也虏获不少民主党拥趸的选票。人们形容这次选战已经不是民主党和共和党的竞争，而是精英与普罗大众的对决。特朗普胜选的一个很重要的契机是精英政治下美国的种种疲态，经济上的止步不前，国际贸易处处掣肘，反恐面临愈反愈恐的被动局面，而世界大国地位也面临来自中国和俄罗斯的挑战。对此，特朗普哪怕是出位的言论、政治不正确的强人形象，也给焦虑的美国人打了一剂强心针。Number one, we will build a great wall along the southern border.
And Mexico will pay for the wall. Number two, we are going to end catch and release. We catch them, oh, go ahead. We catch them, go ahead. Anyone who illegally crosses the border will be detained until they are removed out of our country and back to the country from which they came. Number three, zero tolerance for criminal aliens. Zero, zero. 这些被认为过于激进的言论，恰恰打中了美国民众对于身份与安全的焦虑。相对于希拉里打开国门接受难民的政策，支持者认定特朗普敢于突破政治正确的禁锢，坦率地表达民众的心声。I like basically all of his points on immigration, building a wall, making America great again, cleaning up the government. He speaks from the heart, and he's going to make America great again. I believe it. Even though CNN and everyone's against him and the mainstream media, he's still going to come through for the ordinary people. 天时地利人和。特朗普得以将创造就业的经济牌与打击非法移民的政治牌巧妙地结合在了一起，这既保住了共和党中传统白人选民的选票，又争取来了不少厌恶建制派政客只会争论不解决实际问题的中间选民的支持。One of the things I'm most proud about is that I create jobs. Over the years, tens of thousands of jobs for our country, and I'll do that for you. I will tell you this.And I can say it with certainty, I will be the greatest jobs-producing president that God ever created. 经济处境不断恶化，自身安全也受到威胁的基层民众，已经不相信美国主流精英灌输给他们的政策处方。一直以来，美国奉行的基本价值观，从自由贸易、全球化、强大国防到世界领导责任，都被彻底怀疑，甚至被颠覆。民粹主义和保守主义深入人心，特朗普以此创造了美国历史上独有的特朗普现象，并最终赢得了大选。如何观察这次美国大选以及特朗普未来的总统之路？今天节目当中，我们特别请到香港浸会大学传理学院的赵新树教授。好，赵教授，欢迎您来到节目。谢谢。特别想请教您哈，大家说这回特朗普创造了一个特朗普现象，我们很关心，除了在选举这个运动的过程当中，这个现象足够的发光发亮，接下来他的总统之路还能继续发酵吗？肯定的，因为在那个竞选过程中间，特朗普做了很多出人意料的政治上不正确的这个承诺，既然有这些承诺，他当选了总统，就会有要他兑现承诺的这个压力。而这些压力会长期的影响他的这个政策执行，以及他跟这个选民、媒体以及国会之间的这个互动，所以这个最后怎样的发酵还有待观察。说到这一次整体的选民结构也非常有趣啊，希拉里基本代表的是社会精英阶层啦。包括是少数族裔啊、有色人种以及女性这一部分，那特朗普最后催出来的，大家看到的吃惊的是那一部沉默的大多数特朗普的选民，是农村包围城市的这种策略啊，大多数白人的蓝领。所以您如何看这样中老年人对呀这样的一种不同的取向，反映出美国社会怎样的目前的一个走向？一个很撕裂的一个社会。我觉得呢，这里边可以有两个以前被低估的这个倾向，两个倾向实际上我们都已经注意到了，但是呢低估了它的这个力度。第一个倾向呢就是反全球化，希望美国走到原来的老的这个孤立主义的这个范围里边去。另外一个呢就是反民权运动的一系列的这个变化，就是从60年代、70年代以后，这个一直认为民权运动是这个进步的啊，是这个走向平等的，但是呢有相当一部分的这个族群，比如说白人、男人，就尤其是中老年人啊，他认为根据他们认为的这个常识，他们认为他们吃亏了，再加上全球化，他们觉得他们失去了工作，他们觉得这个社会是他们这个不认识的一个社会了，最后变成了这个支持特朗普的一个基本盘，这就是现在我们
这个看到的美国的这个撕裂现象的这个一个方面，但另一方面呢，年轻人这个这个受到教育程度比较高的人，他就又进希望这个民权运动的这个方向再进一步走下去。比如说希拉里在这个退选的时候就在说，这个所谓玻璃这个天花板还是没有打破，那就是说现在已经有过一个黑人的总统了，那么为什么就是说妇女仍然不能当总统？这就代表了就是说这个原来这个主张民权运动再继续往前走还没有完成的这一些人还想把这个社会再向另一个方向再继续推，结果呢就出现了现在我们看到的这个很严重的一个撕裂现象。特朗普并不代表着某一群人就占了主导地位了，而仅仅是说他在这一波的这个钟摆的摆动中间，他代表了其中的一部分的力量，这个在来主导在社会的一政治架构中间的一个方面，他来主导这个撕裂的社会，而这个撕裂的进一步这个社会的进一步撕裂才是更引人注目的问题。他会不会让某一部分人的声音不断的放大？比如说大家比较担心的说，美国这个社会会不会变得他说的更伟大，会变得更白吗？因为这种白人至上主义，包括反精英反智，还有那种民粹主义，会进一步的影响了这个社会吗？我觉得它肯定是会影响的了，但是它是不是会变更白啊？对，这是就像一个这个你有一个作用力，它一定有一个反作用力。现在肯定是体现了，就是我刚才讲到的反全球化、反这个民权的运动对民权运动的一个反弹，这个力量现在这一次显示的很强烈。同时你也看到街头已经有开始有抗议，已经有更大的声音要开始修宪，那就体会着另一个反弹的这个力量也正在积蓄它的力量，已经开始展露它的头角。它最后两边的这个互动会得到一个什么结果还有待观察。未必就是一定是就是说整个社会变得更白了，也未必就是变得更黑了，或者变得更黄了。但是感觉两种方向都往极端走，一个温和，一个包容的社会似乎在变颜色。这是一个更叫人担心的，而不是说它是像就是说像白的方向还是黄的方向走，像反民权的还是像那个全球主义，而是说整这个社会的结构好像是朝着不同的方向在发展。对，这个结构本身的这个撕裂是更叫人担心的，而且是非常明显，几乎可以肯定的。这么一个方向。所以无论究竟是支持特朗普还是反对特朗普，我想美国人民现在恐怕都会要接受这位新总统，他究竟是怎样的一个人呢？下就回来持续为您介绍，一会儿见。作为一名成功的富商，特朗普在媒体面前从来不低头。他热爱镁光灯，喜好与媒体打交道。从70年代扬名曼哈顿地产界开始，特朗普的身影就频繁地出现在各类脱口秀节目当中，还有拳击比赛的赛场、世界选美大赛以及不少的影视作品当中。他是一个地产大亨，一个脱口秀明星，一个电视节目的制作人，但是没有政治履历。尽管他也曾经参选过两次美国总统，但是都半途而废。这一回走到了最后，并且问鼎白宫。这位地产大亨总统究竟是如何炼成的呢？上世纪40-50年代，特朗普在纽约皇后区一个名为牙买加庄园的豪华庄园长大。父亲弗雷德·特朗普是德国移民的后裔，从20年代末起在皇后区投资兴建每户售价约$4000的独立住宅。二战前后，弗雷德为美国海军人员及家属建造兵营和公寓，逐渐积累起了财富和地产规模。弗雷德对于子女的要求十分严格，希望他们学会经营家族生意。也是因为父亲的关系，特朗普一家深信一个理论：生命是一场竞争，非赢即输，胜者为王，败者一文不值。从小顽皮躁动的特朗普在中学时期被父母送进了古老而严酷的纽约军事学院。在这所倡导领导力的纪律院校中，特朗普成绩优异，是个体育明星，还被同学们选为最受女生欢迎的人。在与特朗普一家交往密切的各界名流中，
有一个人的影响力非同寻常，他就是50年代风靡一时的畅销书《积极思考的力量》的作者诺曼·文森特·皮尔。皮尔是纽约大理石教堂的主教，布道成功的福音。他告诉信徒们，成功是好的，每个人都应该争取获得成功。I love God and I love my church. And Norman Vincent Peale, the great Norman Vincent Peale, was my pastor. The power of positive thinking. Everybody's heard of Norman Vincent Peale. He was so great. I still remember his sermons. It was unbelievable. And you could listen to him all day long. 1971年，特朗普从常青藤名校宾夕法尼亚大学的沃顿商学院毕业后，接管了家族生意。那一年，他只有25岁。1976年，特朗普将紧邻纽约中央车站经营不善的康莫德酒店改造成了富丽堂皇的君悦酒店。1980年，君悦酒店开业，各界名流现身，特朗普第一次尝到了作为名人站在世界中心被镁光灯环绕的炫目滋味。同一年，特朗普把目光瞄准了他未来的第一座摩天大楼——特朗普大厦。在与纽约市政府纠缠了近3年后，特朗普获得了减税优惠，将这座58层的古铜色玻璃大楼改造成了他的宅邸、公司总部和旅游景点。特朗普的名字也第一次出现在了一栋大楼上。此时，已在曼哈顿地产界扬名的特朗普并没有满足于现状，在开展一轮轮收购狂潮的同时，他还将商业触角伸向了公共领域。从1980年起，纽约市政府花费了6年时间和1300万美元重建沃尔曼溜冰场，但一直没能完工。1986年，特朗普向政府自荐接手这个项目，结果他只用了短短6个月时间就提前交工，并且只花费了区区225万美元。70-80年代，在事业的鼎盛时期，特朗普为重振纽约经济所做出的功绩和他为政府所不能为的果敢商人形象，留在了不少美国人的记忆中。今天在决定谁为总统的时候，这些记忆似乎被有效地重启了。然而世事很难一帆风顺，90年代，特朗普无论在事业还是个人生活上都遭遇了重大变革，几乎陷入崩溃。在大西洋城斥巨资建设的3家赌场均负债累累，到1991年，仅泰姬陵赌场欠下的债务将近30亿美元，特朗普不得不申请破产。此时，特朗普与第一任妻子杰克裔模特伊凡娜的婚姻也走到了尽头。在与年轻貌美的女演员梅普尔斯发生婚外情后，特朗普于1993年将她娶回了家。虽然在坏事不断的90年代，特朗普损失了相当数量的财富，他在媒体上的曝光率却始终很高。这对于一直视镁光灯为氧气、深谙与媒体相处之道的特朗普来说，并不是一件坏事。2004年，特朗普作为监制和主持人，参与制作了职场真人秀节目《飞黄腾达》。在他担任主角的前11季中，平均每周的收看人数达到了2070万人。特朗普坐在红色项目椅上，决定学徒命运恰到好处地塑造了决策者和领导者的形象。事实上，从1988年美国总统选举之后，特朗普就常常向媒体表示自己未来可能也会参选。作为一个行动派，他也曾真的在2000年和2012年时差一点成为总统候选人。毕竟在永远比别人想要的更多一点的特朗普看来，总统大位才是成功人士所能企及的最高峰。A truly successful person, a really, really successful person, and even modestly successful, cannot run for public office. Just can't happen. And yet, that's the kind of mindset that you need to make this country great again. 通过保持超高的媒体曝光率，特朗普在民众中聚敛起了大量人气，也刺激了无数议题设置。2015年6月，他宣布参选美国总统。2016年7月，他成功从共和党中脱颖而出。2016年11月9日，他赢得大选，成为第45任美国总统。
张教授，确实毋庸置疑，特朗普他就是一个成功人士，而且在跨界当中每一行他干的都很成功，所以我也很好奇，像他这样的一个成功的商人当总统会有怎样的一些特质特点。先看一看这一个商人在当总就想当总统的这个竞选的过程中，他跟其他的这个政治家会有什么区别。嗯，首先他是还没有当竞选总统的时候，他已经积累了巨额的财富。其次，他就像你们刚才那段视频里边提到的，他积累了这个很高的这个知名度。对，这两条恰恰是其他政治家也想要得到的。尤其是财富这一块，他们平常是没有自己的，一般情况下他们是没有自己的这个财富，所以他们必须通过募捐去得到这些财富。结果呢，他就会欠下很多很多的人情。而特朗普就不需要募捐，而且呢，他以前没有任何从政的经验，所以呢，也不会因为去希望得到别人的支持、选票的支持或者其他的形式的支持，包括那个金钱的支持所欠下的人情。所以呢，他就可以说出许多许多出格的话来，再加上因为没有政治的经验，所以有些规矩他也不懂。所以呢，这一次呢，在这个节骨眼上，他就撞上了我们刚才提到的男人黑白人男人中间一部分沉默的一部分人，很难说是大多数吧，至少是很多的一部分人。那么这一下，这个背景，这个上台之后，他们就是说是这个在不守规矩的这么一个前景之下上台的，就会影响到他后来的这个政策。嗯，当然就是说最大的一个影响就是我们现在没有办法预测最后的结果是怎么样的，因为从来没有一个这样的一个政治人物当上了总统。啊，这就是最大的一个影响。他有财富，但是真正的政治权力是他想要的，权力他想要的。我们想问的是，在共和党和他的这个关系当中，哈，一路党内的选举出来，其实矛盾也蛮深的。尽管现在整个国会都是共和党拿下，州长也是共和党居多。对，所以共和党一统天下情况之下，总统和这个党内的矛盾能如何来化解，来进一步成为他的助力？您如何看？不知道。因为就是这个特朗普承诺了好多好多东西，其中大概一半，至少一半是需要经过国会同意才能过去的。然后你说到了就是他和共和党之间的矛盾，矛盾最主要的一点就是他不像个共和党人，他的好多好多主张不是共和党传统的这个政策主张。那么在这个过程中间，因为他你刚才又提到他击败了16个共和党的候选人，这些候选人都是这个他所谓体制内的候选人，很典型的，唯有他一个是体制外的，所以积下了很多的这个恩怨。当然，这些个人的恩怨可以这个还比较容易化解。最关键的问题是他的这个哲学理念，他的这个政策主张是跟共和党传统的这个政策主张是格格不入的，很多方面啊是格格不入的，所以他们今后怎么个互动法？因为共和党现在是两就是这个参议院参众两院都是共和党就是占据的，会支持他吗？举个很简单的例子哈，他说要限制这个所有从政人员的这个从政期，就包括那个国会议员只能当两，这只能当两届，这个必须国会同意的，叫国会的议员，包括那个共和党的议员来自己来减自己的这个来限制自己的任期吗？我看是很难。所以这种情况之下，有多少这个承诺，特朗普是愿意这个真的认真的去这个兑现的呢？如果不兑现，那些支持他的选民会怎么说呢？所以我最后的结论是说不知道。所以这个也有看头，对吧？整个共和党掌控的国会未必能支撑这个共和党内出来的特朗普总统。如果这个结果这个影响不是那么深远的话，单单从这个看政治戏的角度来说，是会是一场非常有趣的戏可以看，但是这个结果会是非常非常严重的，因为美国是世界上最就是今日世界最大的一个经济体，如果在那儿乱了的话，那全世界都会受很大的影响，都是负面的影响多于这个正面的影响。所以呢，这个一方面我们可以看戏，另外一方面也
也会和美国人民一起来担忧吧，这个危机给全球的一些影响，来担忧，对，不可预测，这是最叫人担忧的一个方面。对，特朗普非常清楚啊，他和媒体之间的相处之道，他也知道如何最大化的利用各类的媒体平台，把自己的光环放到最亮。但是，究竟主流媒体对他怎么看呢？多数是反对的声音。接下来看一看特朗普和媒体的那些事儿。一向以观点独立、言论自由形象示人的美国媒体，在历届大选当中都扮演着重要角色。但是近年来，媒体被资本所操纵，沦为政治工具的声讨也不绝于耳。尤其在这一届大选当中，两位颇受争议的总统候选人为媒体出了一道难题。除了具有强大影响力的媒体之外，华裔选民的表现也备受关注，他们对大选的参与与以往沉默寡言、政治冷感的形象相比有了明显的差别。媒体同华裔在本届大选当中扮演了怎样的角色，产生了什么样的影响，我们一起来讨论。1987年，时任美国总统里根废除了对广播职业者平衡播报公共话题对立观点的公平原则，允许成立以特定党派选民为目标受众的广播电视台。从此以后，美国观众们不必再被迫接受多元观点。而四年一度的美国大选也成为了来自两个相互独立的舆论场域的一场战争。今年的大选舆论战依然硝烟弥漫，80多家媒体纷纷公开表态支持民主党总统候选人希拉里。这种公开支持候选人的行为被称为媒体背书，但值得关注的是，除了传统民主党阵营的媒体外，竟然有多家类似亚利桑那共和报、达拉斯晨报等保守阵营的媒体破天荒为希拉里背书，支持特朗普的媒体则屈指可数。美国新闻界普遍认为，这种立场的表达是基于大量研究和仔细讨论的结果，并非站队或者押宝，而是民主政治中不可或缺的一环，传递资讯、参与选举以及激发公共讨论。但从上世纪80年代开始，媒体背书的状况日渐衰落，许多媒体主编认为不应告诉读者该如何投票，或者担心读者混淆了新闻事实和新闻评论，而让媒体缺乏公信力。事实上，这样的担心不无道理。特朗普就不断抛出美国媒体腐败邪恶的论调，认为自己在选战中受到了媒体偏见的围攻。但不可忽视的是，这类背书均由独立于新闻部门之外的社论部门发出，即使是力捧希拉里的自由派媒体，在他们的新闻报道中很容易就可以找到希拉里此前的各类负面消息，甚至 FBI 重启希拉里邮件门调查的消息就是来自于特朗普声称疯狂打压自己、吹捧希拉里的《华盛顿邮报》。但主流媒体支持率的差距却并未造成影响力的悬殊。在今年2月两党党内预选时，麻省理工大学曾进行统计，从2015年8月以来，对大选有影响力的人物的媒体曝光率和网络曝光率，特朗普则在这两个领域内都稳居榜首。事实上，在他1987年成为畅销书的自传《交易的艺术》中，他曾提到如何吸引媒体目光的经验之谈。制造冲突，播出位，负面报道也依然有价值。不要撒谎，但要善于诱导。不要担心评论家，说话要简短。The media paid more attention to him than they paid to any other candidate trying to get the Republican nomination. Now they're being more critical.But those two things happened together. Much more attention at the beginning, much less critical attention at the beginning. 而拥有将近1300万粉丝的特朗普，只要发一条140字的 Twitter， 造成的影响力也足够媒体报道一整天甚至数天。如果说2012年的美国大选，记者们举起的手机取代了照相机，预示了美国大选中社交媒体时代的到来。2016年的大选则真正成为了社交媒体的战场。在皮尤调查中心2015年的一项调查中，
从网络平台获取新闻的人数直追传统电视平台，人们对传统媒体的好感度下降，在不少人眼中，传统媒体也成了不少选民眼中的建制派。社交媒体上人人可以发言和参与，传统媒体在公众意见引导能力上逐渐示威。众声喧哗之中，传统媒体该如何发表更可信的言论？社交媒体又该如何发挥它的政治效能？都直接影响着美国大选的进程。好，张教授，其实媒体无论是传统的还是社交媒体啊，对于两位候选人来说都会极力去用这个工具。但是我想问的是，在这一回整个的媒体表现出来的似乎最终的结果像被打脸了一样，您如何看这当中媒体的角色？打脸要分析一下，它是指什么？就一个打脸是指就是对那个媒体的这个政治倾向的这个批评，这一点那个特朗普表现得更突出一点，他不断的在指责，就是说媒体是跟那个克林顿的团队是一起的，在这个反对他。那么这种指责呢，是传统上历史上就几十年来一直有，共和党说这个媒体是这个自由派的，然后这个民主党说这个福克斯就是这个新的那个电视台，它是这个共和党的，对，相互之间都说对方对自己不公正，对吧？这个是老的这个指责，不新，不是什么新问题。这次打脸打得更严重的一个是，就是说这个民调的这个结果，历史上还从来真还没有一次这个民调结果，就是说把那个最后的这个谁胜谁负完全给搞颠倒了。2000年是最接近的一次，但那一次一直是说很接近，还没有一边倒的说这个戈尔一定会赢啊。这次，但是这次呢是一边倒的会说那个希拉里会赢，而民调的结果很多就是媒体自己在公布的，对吧？然后他去，或者是媒体去把民调的这个很多民调他把它总结出，就是说这个做一个总结，然后再所谓 poll of polls， 它叫就是说这个民调的民调，就是说这样，但是最后得出的结论还是说希拉里肯定会赢。那么这一次呢，这个结果呢，这个选举的结果正好相反，所以这次这个打脸是一个很严重的打脸，历史上民调还没有错的这么严重的，而且并没有因为传统媒体或者是新媒体有丝毫的不同，最终都是一样的。新媒体当然，新媒体这个民调你要说它可能是预测谁这个赢，它是预测对了，但是这个比例上来说也是错的，错的很厉害，所以不能说。所谓就是说新媒体就一定都在这个问题上就赢了，就在民调的问题上。好，我们再来看看华裔的表现。尽管今年的美国总统大选饱受争议，但却依然吸引了许多人的目光。即便在大洋彼岸的中国，也有很多人乐此不疲地关注和讨论着他。尤其是特立独行的特朗普，恐怕他自己也难以想象，在政治与舆论环境天差地别的大洋彼岸，竟然有自己无数的粉丝团。虽然国人关注美国大选的动机千差万别，但没有投票权的中国网友在这场政治盛宴中始终只是一旁看戏的围观群众。但在美国，许多已经获得公民权的亚裔却实实在在可以投出自己的一票。2012年，近390万亚裔选民参与了总统大选，比起1996年的数据增加了105%。作为美国投票率成长最快的族群，亚裔的政治取态也越来越受到关注。对过去几届大选的统计数据观察可以看出，亚裔选民投票更多的倾向民主党，是民主党在相当程度上的比较支持多元化。我在大学做科研的，那么我们这个科研的funding的话呢，一般来说民主党上它就增加，共和党上就减。民主党呢比较保护弱势，那么我们华裔呢还是属于一个弱势的群体。但在本届选举中，华裔对特朗普的热情令许多人都感到意外。美国以前的很多选举候选人呢都只顾了政治正确，不敢讲一些应该讲的话，特别是在执法这方面，所以这一点来讲，我觉得有很多人在很热情的在支持他。就是暴力罪行上升啊，我们觉得很没有安全感，然后还有非法移民大量的涌入，那这些非法移民呢，不是说只是好的人，也有很多犯罪分子都加在里面。在教育领域类似录取的时候采用 quota 制，就是你人口比例多少，你大概你的入学比例多少，这样的话就严重伤害了我们的亚裔，特别是华裔的利益，因为我们都比较勤奋的。实际的行动出来，我们就有声音，我们有声音
出来就会被重视，我们被重视，其他族裔才能真正的认识到我们所做的事情是有意义的，而不是永远在这个小圈里就是谈我投谁跟不投谁的问题。越来越多大陆的这个新移民到达美国以后，他们在迅速的在事业上非常成功，在经济上也是整体收入是超过美国主流的白人的，但是唯独在政治上他是一个矮子，这一点呢就给华人在参政中呢造成了非常大的不利的现象。华人参政一定是要从草根做起，不能够指望美国某一个党某一个政治团体或者政治势力替你背书替你撑腰，所以华裔在俄亥俄州的这个情况呢相对来说是往上走的，在个别的大城市像 Columbus 或者是 Cincinnati 呢，就是这个华人参政的意识呢是步伐迈得比较快的。无论支持哪一方，这次的大选中华裔选民表现出了更多的参与感，与以往埋头赚钱政治冷感的形象有了明显改观。好，张教授，我们从两个层面来分析华裔啊，一方面是这一回华裔的票的走向哈，我知道在东岸这部分精英都把票投给希拉里，但是很好奇在蓝加州希拉里的这个票仓华裔更多数的是投向了 Trump 特朗普这边。另外一个层面就是华裔从之前的可能更多的是观看的一个角色，到现在积极投入到一个政治的参选当中，包括在一些基层的参选和这次投票当中，如何看华裔在美国社会当中的地位？传统上的这个华裔和其他的这个少数族裔一样是比较倾向于这个民主党的，因为呢民主党他比较倾向于就是这个保护穷人啊，他比较强调平等啊，他希望这个用国家的这个财政来资助这个少数族裔等等，这个呢跟这个华人的这个需求呢比较接近，以及跟其他少数族裔都差不多的这个情况。那么最近几年呢出现了一些新的情况，其中有一个就是我刚才提到的关对于这个民权运动的一个反弹，民权运动其中有一个东西是影响了相当一部分的华人华裔，它就是英语叫 affirmative action， 那个就是对那个少数族裔中间的一部分人，黑人妇女这个拉美裔，他对这个他的这个求学啊，这个就学这个就职等等有各种各样特殊的政策。那么有人认为这就是这个就是这个 quota system， 就是这个等额分配。那当然他们就是说这个政治正确的说法不承认这一条，但是不管怎么说吧，这个政策长期执行的按照法律规定必须执行的一个政策，影响到千千万万的学校和公司，这个政策呢是对华人中间一部分成功人士，相当一部分成功人士是有负面影响的，因为他的所谓照顾对象是包括华人的，那么这样就造成就华人平均的这个比如说他的这个成绩比这个白人和黑人都要高好多，但是他的入学的成绩就是需要要高比别人高好多他才能进去，因为就是根据这个分不同的族裔来分这个入学和这个就职的这个比例的话，那么华裔就觉得他们觉得自己亏了。好，接下来我们看一看究竟特朗普他的一些承诺能否兑现，政策走向会怎样。当选的总统不是希拉里吗？挺夸张的吧，反正我觉得应该会大乱。他获选了，哎呦，恭喜！我觉得挺意外的，因为之前觉得民调的话是希拉里比较占优势嘛。只要不是希拉里就行，我没有其他话。我觉得挺好玩的，川普当总统了，好像四川普通话大家都知道了。那会不会引起世界大战呢？川普来说可能好一点，他因为比较注重经济方面。可能他当选就没有打仗打那么厉害，他可能会更倾向一些金融战争吧。我觉得他可能是一个更机智一点的人，所以可能未来中美的发展可能会更好。他没有从政经验的话，就有可能他对于政治上的一些判断可能会被人左右。如果说这样一个娱乐化的总统去接手这个美国的政治的话，那可能
可能会对美国不好，但是相反来说可能对中国就有好处。我觉得跟以前差不多，没什么太大举措啊，带着老婆孩子来这玩就行了。刚才我们看到的是北京市民对于美国大选结果的反应，可以看得出来，那个远在北京这个地方的普通市民都非常关心特朗普当选之后究竟会有怎样的一些政策，尤其会对中国有什么样的影响。事实上，尽管看上去时常故作金人之语，说话自相矛盾，特朗普所代表的理念对于许多美国人来说还是相当清晰的。特朗普曾经在华盛顿发表对外政策以及国际事务的阐述的时候曾经比较完整，特朗普把他的理念简化为四个字，就是美国第一。他说，我的外交政策将总是把美国人民和美国安全利益放在第一位，美国第一将是我领导政府主要和压倒一切的基调。特朗普所谓的美国第一是基于孤立主义思潮的，这是二战之前美国非常流行的思潮。他认为美国应把资源精力投入到自己的国家，提出让北约成员国负担更多经费，否则他不愿让美国出钱继续养着这个机构。他愿意选择与俄罗斯达成协议，而非持久保持紧张关系。 Putin of Russia, he said Trump is a genius, he'll be the next leader. Don't worry, he's not getting anything. And by the way, wouldn't it be nice if we actually got along with Russia? Wouldn't that be nice?特朗普一贯认为美国的盟友和合作伙伴是在敲美国的竹杠，他希望美国退出国际秩序中的领导角色。特朗普一次次的质问，为何美国要不计报酬地捍卫日本、韩国、德国以及其他国家。当他被问及美国是否从东亚的基地获得什么的时候，他回答称，我个人认为没有。特朗普相信美国几乎没有从结盟中受益，除非盟友们支付丰厚报酬。特朗普在竞选集会上发表原则政策演讲时表示，他将大力强化打击伊斯兰国，动用其军事、资讯、意识形态和财政手段，对相关极端伊斯兰组织展开一场战争。他表示，为此美国也将与北约密切合作。A Trump administration will suspend the Syrian refugee program and keep radical Islamic terrorists.The hell out of our country. 特朗普摆出一副孤立主义、美国利益优先的架势，对联合国日内瓦公约的存在价值多有质疑。这是否定了100年前美国前总统威尔逊时代以来美国维系的以双边和多边合作制度为基础的国际秩序。在贸易问题上，特朗普与传统共和党人南辕北辙，主张对中国实施严厉的关税制裁，呼吁终结包括跨太平洋伙伴关系协议 TPP 在内的诸多自贸协定，高筑贸易壁垒，以保护所谓美国国家利益，这导致全球性的贸易大战难以避免。 The TPP, as it's known, would be the death blow for American manufacturing. I am going to withdraw the United States from the Trans-Pacific Partnership.Which has not yet been ratified. 特朗普还反对美国在过去30年签署的所有贸易协定，他希望动用关税等保护主义措施来强迫其他国家接受让美国从中极大受益的不对称协议，理由是为了保护美国劳动者。他提议对使用美国航路的国家收取费用，而各种国际秩序，例如气候变化协定，他就更不会在意了。在对华关系上，特朗普未能例外地打出对华强硬牌。I'm going to instruct my Treasury Secretary to label China a currency manipulator, which should have been done years ago. Any country that devalues their currency in order to take unfair advantage of the United States, which is many countries, will be met with sharply.And that includes tariffs and taxes. 特朗普上任势必美国贸易保护主义升温，可能对中美经贸关系造成新冲击，中美贸易很有可能进入一段冰冻期。张教授，我们来讨论一下他所提出来的美国第一这个概念。当然以美国国家利益优先，这是毋庸置疑的，但是究竟这样的美国第一是不是意味着全球的这个责任在降低呢？
对，他说的这个美国第一，当然是一个任何一个美国的政治家都不能反对，也不会就是说去反对的这么一个口号。他背后的意思才是更重要的，他背后的意思就是说，尤其是在贸易上，自由贸易是损害了美国的利益，是帮了别的国家，所以要美国第一。价值观外交是为别的国家输出了 民主，损害了美国的利益，所以要美国第一。美国在海外的军事投入保护了别的国家，损害了美国的利益，所以要美国第一。他实际上所谓美国第一，就是相当全面的反对美国目前的几乎这个所有的政策的中间的一个相当大的一部分吧，至少是。而这些政策呢，实际上其中有很大的一部分是民主共和两党共同支持的一些政策，这也就是他比较这个出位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原因。其实以美国第一这种口号当然是听起来没有问题哈，但是如果是反全球化更为一个贸易保护的一个姿态来面对现在世界，是否是一种倒退呢？仁者见仁，智者见智吧，至少特朗普及其他的支持者不认为是这样。但是呢，这个民主共和两党尤其是在贸易自由贸易这个问题上，他们确实觉得这是一个倒退。因为这个美国是这个他认为这个他是有竞争力的，自由贸易就是充分竞争嘛，所以他觉得这个是应该充分竞争。但是特朗普及其他的支持者主要是就是在全球化中间就是说受了伤害的这一群人，他们觉得这样做是损害了他们心目中间的美国利益。那我们来看看大国博弈吧，就以中美关系作为例子哈，中美作为全球最大的两大经济体，同样又是两个很成熟的国家哈，接下来如何打交道，究竟在整个世界范围当中会担当什么样的一个角色呢？我还是重复刚才这句话，我不知道为什么呢？因为特朗普喊的那些口号我不知道，其实也很少有人知道，其中多少是仅仅是竞选中间随口说说而已，有多少是他准备认真要执行的，我们不知道，可能他也不是很清楚。这是一。那么其次呢，就是看他的这个政策倾向有很多，因为他的团队很新，那然后我们也不知道有多少是可能执行的，但是我们可以做一些预测，就是有一条，他比如说在那个贸易上，他比较倾向于就是说这个更高的关税等等。那么如果说是他要兑现其中的一部分承诺的话，中美之间就可能产生很大的摩擦。所以呢，这是一个很大的一个不确定因素。但是呢，在政治上，他可能至少对价值观外交不会那么热情。这呢，对许多中国的外交家来说又是一件好事儿。在军事上，他可能倾向于减少美国在军事上的投入。这呢，对于遏制中美之间可能产生的军备竞赛绝对是一件好事情。他同时有可能倾向于减少在美国在海外的军事投入，这对于中国的有一些军事家可能也是绝对的利好消息。但是这同样也是一个双刃剑，也是一个不确定的因素。为什么呢？在有些地区，美国的军事存在已经是那么多年了，它已经变成一个这个既定的一个因素在那儿了。比如说他在东亚，如果说是他急剧的退出的话，或者他要求日本增加军费，那么等于是叫日本增加军备了。那么这就有可能在东亚地区造成另外一种形式的军备竞赛，这可能又对中国又是一个坏事。所以呢，在很多层面上，如果说你要叫我说总的来说来做一个预测的话，我还是那句老话，我不知道。所以这大国博弈还会继续下去。当然这一场硝烟弥漫的美国大选终于结束了啊，一切都尘埃落定了，生活还在继续。希拉里呢也开始笑容满面的遛狗了，特朗普呢则在抗议示威的伴奏之下也信心满满的踏足白宫，和现任的总统奥巴马进行了首次的会谈。奥巴马承诺会帮助特朗普成功，因为你成功了美国就成功了，他是否能成功？